我们现在是走路回家。嗯，你不觉得今晚的风景还挺漂亮的？我不用，我不冷。你先穿着，留着备用嘛。 你今天怎么这么周到、啊？我这是在帮你写作吗？写作？啊？你不是说你没约过会？写这种内容特别的不真实，今天就带你体验一下生活。所以，我们这算是约会啊？你，就不要把我当成我自己。 你把我当成小无敌就好了吗？你不就是小无敌吗？我是说，你把我当成书里的那个小无敌吗？是吧？哦、你那段故事是怎么写的来着？嗯，男女主一起吃饭，一起看电影，一起散步，一起约会。 男主给女主披上了外套，然后第一次牵了手。想试试吗？啊？ 应该就是这种感觉、啊、算了，酸。 就是心动的感觉吗？好像触电一样。 人生中第一次有人跟我表白，然后我还拒绝了。再说一遍，说一遍,说一遍，说一遍，你刚刚怎么说来着？哎哎，愿意当我男朋友啊？要跟我求我。 我刚开始只是想要他多陪陪我嘛，怎么想要的越来越多了？我该不会真想当她男朋友吗？你好，我是萧无敌，何患公子武林至尊，你能做我女朋友吗？ 不行，这怎么说得出口？我怎么可能说得出口这种话？哎哎、万一他要是答应了呢？那我岂不是每天都能和他在一起了？那我岂不是什么事情都要听他的了？我岂不是还要结婚、生孩子？ 那我不就彻底沦陷了、哦？啊，我可以不沦，沦陷啊！其实沦陷了又怎么样呢？不行不行不行！<laughs> 行不行